今年第一季全台湾拢总并3200多吨海洋粪扫，比去年同期是加600吨。台东县环保局顶礼拜去并海保并2届，都清要1吨啊，煞同款是清袂了。环保局表示会加强来巡查，嘛提醒民众去海边啊，唔通甲粪扫黑白蛋。绿岛都要进入热浪海洋旅游的大月，因为绿岛的秘境油啊湖，发现有袂少海漂粪扫。顶礼拜当地民众甲台东县环保局发起净滩，要到1点钟的时间，都清出要100公斤的粪扫，上侪是为附近的国家流过来的塑胶粪扫。其实保特瓶居多啦，还有我想不止我们台湾的垃圾，应该很多垃圾也都是漂洋过海来的。伫台湾本岛的东海岸，嘛有袂少真水的海沙埔，亲像伫台东县嘉罗兰风景区附近的废弃海洋牧场海湾。差不多2公里长的海沙埔，即马四界拢是各种海流的粪扫，还佫有塑胶粒啊铺伫海面的。也若绿地，就算有放禁止倒粪扫的广告，嘛有民众无咧嗅，规堆的粪扫砖咧黑白片，破坏在地的景观。环保局表示，会理清土地主管机关来要求清理，嘛加强海岸的巡查，处理黑白蛋粪扫的情形。不过海漂粪扫的问题实在是真恶管理。那这个部分呢，我们透过垃圾的分析，然后协助，然后把资料报上去给中央，然后由中央那边的主管机关去做国际的共同的协防。海保署统计，今年全国头一季的海漂粪扫清理差不多3200吨，比去年同期增加600多吨。台东县今年头一季嘛清出要1吨的海漂粪扫。环保局强调讲，海漂粪扫是管护清除的重点，嘛呼吁民众唔通伫海边啊黑白蛋粪扫，避免佫变做是海漂粪扫。记者综合报道。